这话让东三省为我疯狂，刷到一位女生说再见了尔滨，一个没让我吃饱的城市。最后带走的还是一个俄罗斯巴顿列巴面包，急得黑龙江网友抓回来。哈尔滨文旅不应该、不可能、不存在，回来找我，一天8顿。哈尔滨饭店老板。你回来不是哈尔滨没让你吃饱，你回来给你炖个小鸡，再包点饺子，烤冷面，我给你炒个辽宁人都行。我们没让孩子吃饱，我们没让孩子吃饱。黑龙江齐齐哈尔听说了吗？有人在哈尔滨没吃饱。吉林长春听说了吗？有人在哈尔滨没吃上饭。辽宁沈阳听说了吗？有人在哈尔滨饿死了。